中的这个大决战。大决战也是这个片子的压轴戏，也是最经典的、最复杂的一块。我们会从战术、枪械，还有导演的这个走位、电影语言分这3块来讲，好吧？我们先从战术和枪械来讲。Glio 这支枪呢，可以讲一讲。这支枪非常的传奇，大家可以看到它长得外形有点像 AK。在第1次和第2次中东战争的时候，大家知道以色列那时候自己设计的武器只有乌兹，非常好用的一支冲锋枪。但是在平常的战争中，你知道以色列和中东打仗，这都是沙漠啊，都是常规距离。这个乌兹这种冲锋枪，第一它的火力弱，它射程短，以色列军队就需要一支常规的步枪来弥补。Found a gun where I can actually handle its recoil. Truly nothing motivates me more than going full send with this gun. 那他们没有，所以他们就从FN 公司买了 FAL 这款经典的突击步枪。但是呢，在沙漠中使用的时候，它就出现了问题。以色列士兵普遍反映给 IDF， 就是以色列国防部，就说了 FAL 这支枪太长，过长，那支枪特别长，然后过重，特别重。然后呢，弹容量少，它只有20发的弹量它跟对方用的 AK 没法比 ，AK 30发弹量，它20发，故障率非常高。就是在沙漠的时候，他们这个枪经常容易卡壳。你如果打一梭子不清理，这个枪就容易出现故障。不像 AK 你扔到沙土泥里边，你1年不清理，这枪照样能打。所以说在实战中就出现了什么问题？以色列军人常常会把自己手里的乌兹这个 FAL 这支枪扔下去捡对方的 M16。或者是 AK 来用，他宁愿用 AK， 他也不用自己的这支枪。所以说，以色列在后期要替换，就是竞标的时候，就是 IMI 公司就是开始竞标，他们也设计了一款武器。他们很聪明，他们发现为什么都使用 AK 的枪好在哪里？他们就把缴获来的 AK 做了研究，逆向研发，他们把 AK 的优势体现的淋漓尽致，就在 AK 的基础上做出了这支经典武器 Glio。Glio 其实跟 AK 几乎一模一样，就它的操作、它的快慢机、它的保险、它的上膛，然后它的工作原理全是 AK， 它只是改了一些里面的构造，比 AK 人工绩效更好，然后故障率更低，所以 Glio 就成了当年几十年以色列军队的标志性武器。这里边有一个问题就是帕克和朗巴尔2个人，其实他们2个，你看他们的武器装备，除了手枪以外，帕克用了一把雷明顿870，朗巴尔用了一支 Glio， 对吧？7.62×51突击步枪，这个火力是很猛的。其实对，说起来他们2个带的这个装备都挺足的，挺够的。其实他们2个装备是完全能够抵御的，但是呢，这一段大家看到朗巴尔对着枪当，对吧？好好的2梭子弹全部打完了。这个我们当时也在讨论这一段是为什么我们认为这还是之前说的，导演为了服务于这个故事的情节的延续。是的。因为如果朗巴尔从头到尾都用这支枪的话，那后面他就片子没法拍了，他这个火力太猛了。对，这个战术没有必要讲。对，咱们看到他们用的武器，左轮枪，对吧？1911然后各种霰弹枪。它的火力都不足一支突击步枪。突击步枪从火力、射程、穿透力，然后它的连续的火力压制，没有这几支枪没有一支枪能跟它对抗。再加上它又是7.62×51毫米中型弹，所以这一段为什么导演设计的让他打对着墙就把这个打完，也是无奈之举，我觉得。然后他的枪子弹打完了，好吧？导演安排的，你把子弹打完，子弹打完了以后。你看到他做了一个非常经典的战术动作，就是他的右手去拿1911，左手顺手把3点式背带那扣啪就摘掉了。这是一个快速脱枪带的一个战术动作。这片子他们2个都用3点式枪带，我个人不太喜欢用3点式枪带。其实3点式枪带最早是为了 MP5 这款冲锋枪设计的，但是 MP5 这支枪随着全球火了以后，有一段时间在好多部队都流行用3点式背带。这个片子里边。为什么这么钟爱这个3点式枪带？我认为可能是这个军事指导在当兵的时候是比较流行的那个阶段就是比如90年代左右那个阶段，20年之前，对吧？你看后面20年以后基本上就没见过3点式枪带了，因为3点式枪带有几个问题第一，它作为冲锋枪的时候，它为什么 MP5 去用？因为 MP5 它是特警用，它是个紧凑型的短枪。它的3点式的枪带是最好的优势，就是它能够贴近你的身体，
然后在用的时候，它因为它会有一个拉伸嘛，所以是你在把枪推出的时候，它会根据你的这个拉伸，它会把它迅速变成一个单点式枪带的作用，所以说它比较适合这种紧凑型武器和狭窄空间。在这个片子里边，我也能看到这3点式枪带的缺点。在 Parker 跳到那个喷泉池子里边被扎了一身玻璃那一段，你可以看到他背了一个3点式枪带，这个枪和这个枪带紧紧地勒着他的脖子，这就是3点式最大的问题，就是它如果太长的话，你在做一些在切角的动作或者是左右快速换肩的动作，它这个枪带会勒紧你的脖子，对吧？这就为什么现在不流行用3点式枪带的一个原因。还有一个原因就是3点式枪带它总有一根枪带是跟你身体绑得很紧的。所以随着战术的这些配件的升级，我们在穿一身避弹衣啊，挂了很多各种配件啊，然后你总有一个这个枪带在这儿跟你很近的话，它会影响你去做很多动作，换弹夹也好啊，移动也好啊，这就是3点式枪带的阻碍。对，它就变成阻碍的。让我记忆深刻的就是说，这么复杂的一个场景，也覆盖了这么多的角色。对。然后呢，导演和这个摄影指导非常清晰明了的展现出来了每个人的位置、每个人的角度和关系。我们在前面在走这个文案的时候，也在讨论这一段，就是这个视频在我们当时00几年刚看这部电影的时候，那时候我正在学电影嘛，所以说看完这个电影就觉得，哇，这个导演太厉害了，这么复杂的场景，这么多的人物，你看这个人物他一直在移动，然后又有2层楼，对吧？然后又有那个 Lombard 和 Parker 2个人的沟通啦、移动啦，然后这儿突然出来，你能清晰的交代清楚他在跟谁对枪，这个人从哪儿出来的，这个人在哪，这个人在2楼上还是在楼下，这个人从哪儿转出来射击他反击的是什么角度，清清楚楚。对，是这样。没有一个是轴是反轴的，你每个都很清楚的交代的位置。所以说这段我敢打赌，导演和摄影啊、美术啊，包括战术指导啊，现场肯定是有一个很复杂的模型和走位来调度每一个镜头。是的，我们这时候在这个私人医生这儿出来了一支枪，这支枪呢也是经典的一支武器，这支就是著名的 Walther， 也就是瓦尔特 PPK， 这支枪是 PPK-S， 这是 PPK 的升级版。这支枪大家陌生也不陌生，这支枪的来源是什么啊？给你讲一下，特别有意思。在电影里边，这支枪呢是 Walther PPK-S.380 ACP .38， 稍微大一点的子弹，威力更大一点的子弹。起源于1929年，德国人就已经发明了，Walther 公司发明的。这支枪最早发明的匹配这2个字代表了什么？代表了德语的 Polizia Pistol 警察手枪。它当时设计的就是为了警察而用的手枪。德国的秘密警察，特别是探员、警探，因为他们警探喜欢穿那个便衣嘛，便衣的话，他就需要一支更小的一支枪，所以说在这个基础上 ，PPK 就出现了一款叫 PPK， 就是我们后来2战结束以后，一直延续了40-50年的这么一支经典手枪，就是 Walther 的 PPK。这个在2战以后，好多国家的警察都用，然后最重要的一个人用是谁呢？就是007 James Bond， 它的好处就是特别的小。虽然小，但是它的威力很大，因为它的老款是用的是.32啊，后来进入了美国市场，为了应对美国这个合法率啊什么的，才改成了.380 ACP 啊，所以说它是又小威力又大的一款手枪，这就为什么特工喜欢用，对吧？这也是当年因为007的这个作家Fleming， 他在2战的时候他就是个特工人，英国人从德国缴获的这支枪，他们特工就在用这支枪。所以他对这支枪特别有情怀，所以他在写的时候就把这支手枪就写给了007来用。Walther PPK, 7.65 millimeter. Only 3 men I know use such a gun. I believe I've killed 2 of them. Lucky me. 在同一个房间里边，在保护医生和那个做手术的一个墨西哥人，对吧？无名人，这个角色没有名字，但是这个角色用了另一支经典手枪，勃朗宁的 High Power。勃朗宁的大威力，这支手枪的故事更有意思了。这手枪故事我能给你单独讲一集，但是今天我先简单给你讲一下这个 High Power 的来历是什么。勃朗宁从科尔特出来了以后，去了埃芬的公司，比利时的埃芬。到了埃芬公司以后，正好赶上了法国军备在替换自己的老式手枪啊，他们就在全世界在招标一款新式的手枪。他们提出的要求，首先个头要小，第二弹容量要超过10发以上。第3要使用9毫米子弹，这是他们提出的要求。然后呢 ，Browning 带着他的徒弟，就是他的得意门徒，赛弗这个老先生，2个人一起在埃芬带着团队一起开始设计这支手枪。他们把样枪一次一次提给法国人，
一次提出了很多各种要求，修改要求，但是很遗憾，在这支枪 High Power 在设计完成之前的前几年，布朗宁先生就去世了。很遗憾，他没有看到最终的他这个另一支经典武器。在他去世以后呢，赛弗先生就带领了团队继续研发这支手枪。关键的环节啊，他们一直没有攻破，因为布朗宁先生去世了。但是呢，赛弗先生在1928年的时候，布朗宁先生的 M1911这支枪的专利权过期了。过期了以后呢，赛弗先生就把这个1911的一些专利的这个特性，就跟这个 High Power 这个前身的样枪融合，就形成了这支 Browning High Power。然后再加上了赛弗先生的得意之作，就是他的弹夹，双排单供弹夹，这就是这个赛弗先生的得意之作，也是一个弹夹。除了枪了，枪它也有它得意之作，就是这个弹夹做出了巨大的贡献。大家听 Browning High Power， 它为什么叫 High Power 呢？并不是说这支枪的火力有多猛，因为它也是9毫米嘛，它的火力不比人高。它的 High Power 指的是它的弹容量之大，所以叫 High Power。这支枪多少发子弹呢？这支枪在当年啊是13发再加1发子弹，就是你的枪膛里面可以放1发，弹夹里边13发。在当年普遍都是7发在8发的左右的时候，它13发子弹，已经哇，咱这优势已经很明显了，优势非常的厉害，都是它的这个设计，这个弹夹的设计，所以它叫 High Power， 好吧，不要大家弄混了，说它的火力嘛。然后再讲一个搞笑的一点了，就是这个故事的幽默之处。大家说了，这支枪是为谁设计的？是为法国枪械竞标，然后他们把最终这支枪设计完交给法国竞标，法国测试了全世界来自竞标的各种武器，最终把所有的枪都 pass 掉了。最终选的是谁呢？选的是法国自己设计的一款枪，叫 MLE.Mel 1935。大家有没有觉得很奇怪这个名字？是直接把人家的东西给 copy 走。说对了，他的枪大家可以看图啊，一会儿给你放个图，这两支枪一模一样。他把 Browning 的这支枪的样枪研究的透透的，他甚至连名字都没改，人家叫 M1935，他叫 Mel 1935，这就是法国人这些小聪明，就太搞笑了。他虽然也是落榜了，但是他同样成为了世界仅次于 M1911第2款经典武器。这支枪呢，也是在全世界服役最多国家的一支手枪之一，它在有全世界50个国家作为军用的装备手枪服役，包括我们大家都知道英国的 SAS 特种空军团 SBS 都是用这支手枪，然后香港的 SDU 香港特警队最早也是这支手枪包括巴西什么法国，甚至有些美国警察等等50个国家都在用这支枪，所以它这支枪也是一支经典手枪。还有一支在走廊里边，最后一个走廊里边也出现了一支手枪。James Cain 带的他的这帮老兵都是老油条，有一个在走廊里边拿了手枪躲到角落里边，但是脚暴露的那一下，就打了一下脚把他干死。题外话，这就是 CQB 里边的隐藏，就是你要保证你的身体的每个部位都不能超出你的隐蔽的范围。你超出对方就看见你了，你没看见对方看着你的脚了，他打你脚，对吧？然后这个人用的一支什么枪呢？叫 Horace M85， 他用的是.38 Special 弹，然后另一个人在外面跟他们对决的时候用的也是同样枪。不知道为什么他这个导演专门给这些老兵，对吧，用的全是左轮枪，可能就体现出了这帮人的年代，可能这帮都是退伍警察，因为美国当时警察喜欢用左轮手枪，军人并不喜欢用左轮手枪，但是左轮枪的确是有它的优势了，就是在它的故障率低，你这一发如果不能击发了，你马上再扣就第2发，所以说为什么警察用左轮手枪这个道理。但左轮手枪随着像刚才我们说的 High Power 这些枪出现，你面对一个有10发子弹、12发子弹、13发子弹，甚至现在17、19发子弹的枪的时候，你左轮枪就已经没有优势了，你6发、8发，对不对？而且你换弹，左轮枪的换子弹是特别复杂的。是的，这个设计的巧妙的地方就是这个导演，他并不像其他的人一样，就是说两帮在互相互射，他把这个钱在进来之前，这帮老炮，然后呢，一个是体现他们的经验，第二呢又能体现奸诈的这个一点，对，把这个钱放在最显眼的这个喷泉的位置，所以说这也是造就这场经典之战的这个一个前提。他这一圈就如果是这是个实战的话，Lombard 和 Parker 几乎没有机会去拿到这个钱，因为他们安排的楼上楼下相互左右360度覆盖，你是没有地方躲的，对吧？这也是在这片子里边体现出来的。
他走到这儿，这边叨叨叨就打；他走到这儿，这边叨叨叨就打。啊，只是说这帮老炮儿，因为武器原因，对吧？都是左轮枪或者霰弹枪，他们火力上没有占到优势。啊，对方他们用的那个1911火力比较密集。对。啊，所以让他们利用了各种掩体啊、柱子啊，然后还有沟通去战术的配合。啊，所以这一段设计的非常巧妙。说到这段，有一点我们可以讲啊，就是我们在做 CQB 训练的时候，压制声音是第一位。这么密集的空间，这么小的环境，这么安静，你说个话，你走个路啊，你造出一点声音，对方都能发现你在哪。所以说，在这个片子里边可以体现出这一点。这时候 Parker 和 Lombard 两人打散了，Parker 跑到了那个水池子边上隐蔽，然后呢 Lombard 躲在一个水柱子上。然后这时候呢，可能经验不太丰富的 Parker 他就喊 Are you with me？ 对吧？他就想知道他的队友是否还在啊。然后呢，第一次呢 Lombard 没有说话，或者是他看到他嘴型了，他很小声啊 Yes I'm 怎么着，对吧？说了一句话，他就为了不想暴露自己，他就没有想回答 Parker。然后 Parker 呢又喊了一句 Are you with me？ Lombard 就回了一句什么我忘了，他一回立马对方叭叭叭叭叭子就打过来了，很真实。是的，导演和战术导演设计的这一点，你一旦回答，我知道你为什么就梆梆梆枪就过来了。Are you still with me? Still here. Yeah. 从那个酒吧两个人出来以后，他们用了一个双边切角，并不是两个人同时出席一个方向，他们是一个人向看前，一个人看后。第一，他们只有两个人的 CQB 呢是特别难做的，因为两个人的覆盖面很少。他们像三个人，毕竟他能覆盖3个位置，4个人的覆盖圈，两个人他要顾着前又要顾后，所以他从这个酒吧出来以后，两个人马上就做到了前后的这个警戒，然后两边以后两个人马上就去找掩体。他们肯定是发现了对方用的都是左轮枪和霰弹枪，所以说他们的优势是他们的这支科尔特1911这支枪比左轮枪的好处就是弹多，火力压制猛，第二它换弹快。所以说大家可以看到，就这一段他用了大量的各种换弹夹的动作，他不停的在压制这个对方，逼他出来。他也是利用了对方的这种心理，对方肯定在想你有多少发子弹啊，叭叭叭叭叭叭叭一直打完了，我马上就换弹夹，我让我再梆梆打2枪，他以为你没子弹了。一露头，我再梆梆梆再打几枪，就中弹了，对吧？他总得露头打枪吧？因为从对方的角度来说，他的位置已经暴露了，他在那个地方，他的火力已经一直在压制他，就说明他暴露他的位置，他必须要转移，只是说你什么时候转移的问题。所以说 Lombard 一直在火力压制，我就瞄准那儿了，你看他一个动作就是他在那就一直瞄着这儿，我就等着你呢，对不对？我梆梆梆打了几枪，我不打了，对方会认为你是换弹夹，对吧？你再一露头，梆梆梆又打几枪，虽然他缩回去了，这个也很真实。虽然他缩回去，其实他露出来的时候子弹已经打中他了。他缩回去以后，他才打地。Lombard 和 Parker 他们两个人虽然离得很远，各自为战，但是呢，他们作为战友，作为 partner， 也都不忘去 cover 自己的战友。Parker 在打这边的时候，当一方子弹打中他，他倒地了，然后马上 Lombard 就火力压制那个射击他的人，对吧？然后 Parker 呢就马上火力压制打 Lombard 的人，对。然后呢，这段呢，其实所有的这个创造的所有的机会，都是为了一步一步向这个钱去逼近，继续逼近。然后呢，所以说我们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它的设计是有逻辑和层次的。Parker 他跳到这个喷泉内部的时候，但是我们没有想到的是，进去之后，所有的酒瓶啊，还有什么的，把它们全部炸伤。对，这也体现了这帮老炮们的这个阴险。对。体现出他们这老炮的阴险和智慧。对，他们就是利用了自己的老练，对吧？自己的经验。是的。我引诱你来，我里边还给扔堆碎玻璃，你就算你进来，你扎伤了，你就降低你的战斗力啊！这就是战术，这就是对决啊！后面 Lombard 和 Parker 他们两个各自都中弹，对吧？都受伤了。受伤了以后，在这一段体现出了非常经典的各种的换弹夹的动作。对，这个在好多片子里是没有体现的。对，有好多片子连弹夹都不换。这个片子不仅换弹夹，对吧？而且还有各种单手换弹夹。我记得上一期
我在教课的时候，我就在讲，我们在做单手换弹夹的时候，这个弹夹如果出现了弹夹退不出来的情况下，你要想一切办法把这个弹夹退出来，甚至去用牙咬。当时我们训练的学员还有人笑，啊，怎么可能用牙咬，对吧？我还给他演示，在这片子就体现出来了。就是你退不了，你在现实中你就要想尽一切办法去活着，去换弹，对吧？去让你的武器成为武器，而不是一个废铁。然后还有双方的各种单手换弹夹，夹到胳肢窝换弹夹的，夹到腿换弹夹的。是的，是的。啊，我们当时在教这个腿换弹夹的时候，说这个动作太难看、太丑了，我们用不上。我当时就在讲，这个动作反而是真实世界中最实用的一个换弹夹动作。还有一点，就是这个片子里边，它除了换弹夹以外，它的射击你仔细看，它的射击打多少发换弹夹都是算好的。他不会说叭叭叭叭打了30发，这儿换了个弹夹，不会。这些都体现出了整个导演团队、道具团队也好，战术指导也好，他是完全做了非常非常细化的拍摄计划和拍摄脚本。要不他不可能这个镜头多少发子弹换弹夹，他是算清楚的，像 John Wick 那个电影一样，好多那个网上这个军迷去数他是什么枪打了多少发换弹夹，人家都是算好的。这个时候呢 ，James Caan 这个演员演的这个大反派也能体现出他的狡猾。他在2楼不停地转换，窗户一直在转换角度，在射击，螳螂捕蝉，黄雀在后，对吧？你打他半路着不用打你一枪，不是他都躲起来了，砰再打你一枪，他又换个位置。关键他用那些动作，他不像是一些新手一样就很紧张怎么样，他就很悠闲的。他用这支枪啊，非常的经典。这支枪是 Smith Wesson 的 M640啊。为什么前面我们说这帮老炮是退伍警察呢？这支枪就体现出他们是警察。Smith Wesson M640这支枪用的也是点357马格南手枪弹，它是没有击锤的，看到吗？它是隐藏在里边，就像 Glock 手枪一样，它是隐藏式击锤。这支手枪特别适合作为自卫手枪，因为左轮手枪大家知道有击锤情况下，我们练过夺枪的话，你如果抓准的话，它的击锤是打不出来的。但这个隐藏式击锤呢，你躲着没法抓啊。然后其次呢，这支手枪是当年美国纽约警察局批准警察下班携带的手枪之一，作为副武器来自卫啊。所以为什么他们是退伍警察呢？看出来了吧？他就用这支枪，这就是他当年每天下班自卫的副武器。这也出现了另一支霰弹枪，经典的莫斯伯格500 AT 型，也是500系列的莫斯伯格500型，之前是590系列，就比较新的。这个500 AT 就是稍微老款一些的，就80年代的那种美国的枪战片，警察经常用这支枪。这时候已经打完了，然后帕克浑身中弹，腿也中弹，但是他还不舍得放弃这笔钱，还在往前移动。帕克要扶起来，但这时候黄雀又出现了。对吧 ？James Caan 又露出来以后，在他们背后出现，知道对后面出现人，因为这时候他做了一个单手加枪的动作，他去扶人嘛，但是手受伤了。但是这时候他又浑身收枪的时候，发现他的枪没有子弹了。所以这部片说白了就是一个象棋高手在向一个下棋。这个片子从始至终它贯穿真实2个字的一个主题。这2集我们讲了这部经典的电影的《Way of the Gun》，翻译叫《枪之道》，也有翻译叫《糊涂绑架事件》。糊涂绑架事件，就是大家可以回去看一看这个又糊涂又黑色幽默又战术又经典的这部电影。如果大家还有你们认为很好的这个枪战片或者动作片，也欢迎大家给我们推荐，然后我们也会做相应的解说和动作解析。我们下期见。对，下期见。